好，来乡亲啊，继续来看新北市政府举办着清洁队员节的活动，来表扬着职优的清洁人员。嘛宣布，为明年开始，要增加着227个队员，甲88台的清洁车，要来减轻着队员的工作负担。 清洁队员斗阵花口号，新北市长侯友宜15号亲身出席清洁队员节活动，甲全场斗阵翕相，嘛一个表扬，感谢因的付出。为市长的手头提奖座职优清洁队员，大家拢笑眯眯，不过因平常时啊。 熟悉音乐声，熟悉声影，无名英雄，无分暗时透早拍拼维护环境。 门帮碰椅、废弃物拢家己清，风太少了的街仔路嘛拢家己来。山区作业有毒蛇出没，所以建立一个医院的血清清单，让同仁及干部有就医的指引。新北市长侯友宜除了表扬，嘛说多谢。让新北市连续10年以上蝉联最干净的城市。 谢谢我们所有的清洁伙伴的辛苦。除了伫台顶表达感谢甲感动，侯市长嘛请清洁团队放心，唔免烦恼装备无够。只要在人员不足以及需要所有同仁的车辆配备服装，环保局局长所提出来的，我一定全力的支持。 话讲煞，现场虽拍扑啊，因为侯友宜宣布为明年开始分4档增加227个清洁员，而且佫会加买88台清洁车，总经费超过5亿，而且2档1摆的健康检查补助提悬到5000块。那是增加人力物力，而且佫是头一个增加细部电脑断层检查的管区，就是希望让清洁人员感受到支持甲尊重，继续为民服务。 Hello， 我是林纯佩。想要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或是体坛动态吗？赶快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